哈哈哈！用这来做艺术品，啊，这中国节咧，嘿嘿，这搞这搞。哎呀，这搞这搞，哈哈。我哥有迄大麦，这大麦哦，大麦。哦，样做大甘。哦，原来这，样做迄，哦，迄钓鱼啊，我迄钓鱼啊，呢落倒个壳，这个汤，这。这个壳，迄个壳。一架啊！哦，架，哦，迄个壳，迄个柑啊，柑毛啊较大，迄柑啊较细。哈哈哈！然后咧，迄个做，迄大咧，看水做艺术品啊，好，这真有意思，真有意思。哦，这大尾呢，大尾吼，佫会当做艺术品。哎呀，真搞真。这是艺术呢？艺术品的中国节。中国节哦，艺术品中国节，嘿嘿，哇，赞，哦，水哦，中国节，啊，个迄个尾啊片，哦，这有迄经济啊，这样经济也当做艺术品啊，经济也当做艺术品。嘿嘿嘿。哦，外劳，迄个编辑外劳，还有在老菩萨了，大尾来细啊，两个吧，这有咧讲迄个大尾哩，一个只啊，佮斗一底啊，安尼海安尼讲迄大尾，讲大尾，还讲要做艺术品啊，哦，搞。像做艺术品啊，柑啊，这柑啊大个柑毛啊，这柑啊，啊大尾啦，还有中国节啦，还有经济啦。哦，对。你们要做吗？你叮当伊就会走入去啊，叮当伊就会前进啊，走入去。你要做这个吗？哦，好，要啊，唔好，哦，老早唔好，老早，哦，嘿，哦，真好，做艺术品啊，那个啊的，哦，做艺术品。做艺术品，水哦，哦，赞啊！我囡仔有去。我先把东西。还有迄时间人去当变啊，做艺术品吼。你做起来。陈老师组长迄什么网站，会当看到这个教世界。什么网站的？当有咧教学。是人咧老师来教。哦，人老师来教的。哎呦，养。爱家念哦。无要你客啊，无要你客甲念，哎呀，唔通念甲伤大个，唔通念甲溜过，唔通念甲溜过，阿妈拢会讲念。念个6分。用念毛纸啦。哦，这啥物纸？哎，这个啥物纸？有，迄啥物纸啊？用念毛纸啦。啊，毛纸啊！哦，这毛纸啊！哦，哎呦，毛纸，我会当做艺术品做。啊，这绿纸呢？迄两粒较大粒较绿纸呢？啊，会掰开迄啥物纸？哦，啊，佫有迄个树仔纸啊！哦，还较大根呢。啊，佮黏迄个，佮会晓黏的，黏啊，这个啥物事？黏啊做一个样啊，然后呢黏像做了鼠啊呢。这样尿丝啊？黏啊做了鼠啊样啊。哈呀搞！啊，了鼠啊饮迄大溪边啊饮水，我会饮死，无地味啊饮死。那是啥物事？大溪，吸水溪看迄饮水啊好，了鼠啊无地味啊。熟，无熟，较忝啊，无人食，啊，佮规身躯澹落啊，后来煞小死。啊，做
做鸡做鸟做鸟鼠无了事。哎呀，赶紧出世做好做人啊，咱求道德三宝啊，超生了事上最好。哦，爱甲插入去呢。来做艺术品。哈，这什么经济呢？哈，好棒，嘿，真艺术。咱这做艺术品，可能垃圾，可能真正垃圾啊！可能真正是垃圾啊！这到底是啥物个籽？这大粒的呢？哦，好料，细个，这柑啊，哇，迄柑无啊，哦，更经济宝贝做艺术品，哈。啊，个脾气，大家讲，大家傻啦。